世界很大，相遇本来就不是件容易的事。曾经的我不珍惜与大家相遇，直到了疫情，我才发现相遇不是一件简单和容易的事情。或许你和我都有相同的经历和遗憾，希望你听了这首歌，可以原谅自己，给自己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，让自己珍惜接下来的一切。从未想过有一天，我们的距离变那么遥远，一起踏过那么困难，才发现自己的渴望很简单。想起过去的每一天，你是否还听见那一阵阵互相召唤，相同的节奏，共同的情感。感谢有你携手相伴。